大家好，今天咱们来聊一个特别有意思的话题，踏上一场关于美食的史诗之旅，去探索一个我们好像很熟悉，但其实又充满了未知的一个世界——中餐。那咱们就直接点开门见山的问个问题，到底什么是中餐？一说这个词儿，您脑子里第一个冒出来的是啥？是那盘香喷喷的蛋炒饭，还是刚出锅热气腾腾的饺子？又或者是那道谁都知道的北京烤鸭？你可能会觉得有点惊讶啊，但答案是，严格来说，根本就没有一个叫中餐的东西。这可能是关于中华美食最大的一个误解了。而今天呢，咱们就一块儿来揭开这个谜底。要想搞明白这一点咱们得把时间往回倒一倒，回到最开始的地方。你可以把中华美食想象成一个不断膨胀的宇宙，而它的核心就在过去4000多年的历史长河里，由古物、哲学还有朝代更迭，一点一点共同打下的基础。这个美食宇宙的第一次大爆炸，其实就来自地理。你想想，中国这么大片地，气候那可是天差地别。北方呢又冷又干，那主食自然就是小米小麦所以我们爱吃的面条、馒头、饺子根都在这儿。但你再看南方，又暖又湿润，那水稻就成了餐桌上的绝对主角。你看，光是这么一南一北的划分，就给两种完全不同的饮食文化打下了最根本的基础。不过呢，中华美食的精髓可不只是填饱肚子那么简单，它背后还有一套很深的哲学，核心思想就是烹饪和谐，也就是我们常听到的阴阳平衡。这是一种追求万物平衡的艺术。举个例子，夏天天气热，咱们就觉得应该吃点凉性的东西，比如西瓜，来降降火。你看，就是这种对冷热、辣和淡的巧妙搭配，最终的目的是让一道菜，甚至一顿饭，跟我们的身体达到一种和谐统一的状态。有了地理和哲学这两个地基，历史的推进就给这个美食宇宙里边增添了数不清的闪亮星星。比如说汉朝那会儿，丝绸之路一开，什么葡萄呀、核桃呀就传进来了。到了唐朝，那简直就是个烹饪的黄金时代，对外贸易特别火。再到宋朝，大城市里餐馆越来越多，我们现在离不开的酱油也开始流行起来。最后到清代，从美洲来的辣椒，哇，那可是彻彻底底改变了中国西南部人民的口味好，现在咱们从时间线跳到地图上，你想想，几千年的历史积淀，再加上这么广阔的疆域，最后会发生什么？没错，它就孕育出了一片拥有无数个风格迥异的厨房的土地。那么问题来了，为啥中国各地的味道差别能这么大呢？其实关键就在于每个地方的人都特别聪明地利用了自己家门口独特的物产和气候，慢慢就发展出了自己一套独一无二的做菜方法。为了能更好地理解这种多样性呢，后来人们就总结出了非常有名的8大菜系。你看，我们这里列出来的只是其中几个代表，比如川菜，那就一个麻辣，吃得你满头大汗，但是特别过瘾。还有粤菜，讲究的是食材本身的味道，清淡又鲜美。还有鲁菜，咸鲜酥脆，特别看重火候。苏菜呢，那就跟做艺术品似的，特别精致。你想象一下，这还只是冰山一角。你看这张对比图就特别直观了，简直就是两个完全不同的风味世界。西边的川菜，它的灵魂是什么？是花椒和辣椒，那种又麻又辣的刺激感，我们叫它麻辣。再看南边的粤菜，它追求的是什么？是食材本身的原汁原味，特别是海鲜和点心，讲究一个鲜字。从味道到招牌食材，再到做菜的手法，可以说它们完全是两个不同的美食平行宇宙。当然了，这个美食故事可没在中国境内就停下脚步。随着一代又一代人的迁徙，中华美食也走向了全世界，来到了我们每一个人的身边。这个数字可能会让你吓一跳光是在美国就有超过45000家中餐馆。这是什么概念？这意味着中餐馆的数量比麦当劳、汉堡王和肯德基加起来的总和还要多。哇，
这个事实啊，就足以证明中华美食在全球的影响力有多大了。更关键的是什么呢？是这个故事在传播的过程中，它自己也在不断的变化和适应。比如说，为了迎合当地人的口味，很多全新的菜就这么诞生了。就像那道大名鼎鼎的左宗棠鸡。所以啊，你可能在你家附近吃到的那道中餐，其实也是这个几千年古老故事里一个非常独特、非常崭新的篇章。所以，下次当你再拿起筷子的时候，可以想一想，你品尝的其实不仅仅是一道菜，它背后是一个延续了4000多年关于融合、创新和探索的故事。那么，这个故事的下一章，你觉得会是什么味道呢？